可以啦，下雨天洗车有什么好处啊？汽车美容才能赚钱呐、雨天洗车啊，很多人都觉得是傻，但是不管有没有下雨啊，都建议你一定要定期洗车保养。台湾的雨水是酸性的，非常毒。如果你平常没在保养，可能会侵蚀车漆，全车的漆面啊，包含你的玻璃也会充满水垢、水斑。如果你觉得下雨天洗车心情很不好，建议你雨停的时候要赶快去洗，赶快把这个雨水残留的污染物洗掉。真心建议你，懒人的啊，你的玻璃啊，可以上我们的玻璃维护组，其他的漆面、轮圈、饰条啊，各种材质都可以上我们的 CT 洁净维护器就好了。啊，不是啊，这阿爸这么干净，干嘛还要洗？测试一下我们的新产品防水鞋啊，看有没有防水啊。我们来测试看看啊，这是防水鞋的样品，看看它的防水效果。有湿湿的吗？没有，真的没有湿哦。没有湿啊，那你现在脱掉看一下，哦有湿吗？哎，你脚没湿哎根。本没有湿啊。大家都知道台湾做鞋很屌，全世界最强，所以我们跟台湾鞋厂合作，准备推出属于我们的鞋子，防水、透气，然后又兼顾实用耐穿，不会卖3000、5000这么贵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跑起来怎么样？它可以拿它是轻盈的啦，